超严重。我也觉得现在高龄化社会的问题蛮严重的。在路上经常看到吗？好，谢谢你。都可以啊，看你是想要滚搭还是？我红色的。你要红色的？买红色的。这个是什么时候做的？你喜欢这次我们带你画的吗？有满意吼？满意，满意，谢谢。谢谢。阿妈，你觉得这次活动你很开心吗？很开心。你喜不喜欢这次的活动？这次画的你喜不喜欢？喜欢。你们今天有来吗？没有。谢谢。你喜欢今天的活动？喜欢吗？看到他们的时候不知道要说什么。最困难的是，就是还没约定好，就是还在准备阶段的时候，因为那时候大家都还不确定，就是什么时候有空，或者是谁可以去买东西，然后可能就会有一些不太顺利的地方。是老人沟通吧，因为毕竟有时候观点会不同，然后说。有点卡卡的，不知道该说些什么，然后这些的，他们就是会说台语，然后又怕我们听不懂台语，然后又会说中文，就变成台湾国语，然后就有时候听不懂，然后像是刚刚就是台语苗又拿蓝色，然后台湾国语之后我听成黄色，然后又拿脸蓝，然后就。我觉得阿妈画画超好，然后她很不闪，对，然后对我们都很好，很感谢我们，为我们，我们很感谢她。我一开始看到那些阿妈，可能觉得他们会有点凶，或者是会拒绝我们，可是他们人都蛮好的，然后也都很配合我们，然后还会跟我们聊天。我一开始觉得那个老阿妈超不爽，因为。感觉就是我都没有在帮忙这样，然后不过后来笑得很开心，就其实跟老人，跟老人家互动还蛮好玩的，就是其实有时候可以试着跟自己阿公阿妈聊天，但有时候会比玩手机好玩。